大家好，我是庞德，欢迎再度收看这一部08年的190 AL325i 的第3集哈。好，前2集讲了很多，包括一些机械的东西哈，包括传动啊、变速箱，包括底盘的升级等等的。好，那今天要讲回来，就是我现在在车内，哈，车内这个空间，其实你最常接触的就是车内的内装嘛。好，那这一部车，我当时在前2集有提到说呢，其实我买车的时候，第一个看板件最重要，第二个呢就是内装要保持得很完整哦，不能有那种不可回复的哈。那一般这种 BMW 车大概有2个哈，有2个到3个啦哈，就是常见的哈，常见的。那第一个最知名就是天棚，对不对？所以我的脸书粉专最常让这个粉丝们会揶揄我的之一，就是我的车哈，常常拍到车顶天棚掉下来，那我也不处理，尤其我自己在开的车，哦，大伟在开的车，大伟妈在开的车，我自己开车，通常我天棚都不弄，常常有人嘲笑我说天棚怎样怎样哈。好，那第二个就是呢，这个腰靠，哦，腰靠，尤其驾驶座，因为上下车的时候，这个侧面会磨到嘛。那 BMW 车就算说是一般标准版的，像这一部是标准版的座椅。好，标准版的座椅就是它的这一个左右这种夹合的部分呢，它没有那么突出，但是比起一般车也蛮突出的嘛，对不对？好，然后就是呢，它这个脚这个地方没有可以往前调整，那个在运动版的才有。好，那这种标准版跟运动版的座椅呢，它大概有几个差别啦。第一个就是腰靠，它就是可以夹合。除了这个造型之外，可以夹，这个是 M Power 来的哈。第二个就是它这个大腿的地方是可以调整前后调。那么有些甚至有加热啊，甚至腰部顶住你的腰的这个地方是打气的哈。但190这个车子倒是有些地方蛮特别的哦，这让我想起一件很糗的事情。这个大概是4、5年前哈，有段时间我常在上那个3立哈，就是54新观点有没有？那阿关的节目，那几乎天天上哦。那18年、19年的时候，好，那他们每天都要我带道具去嘛，后来带动这些汽车媒体带道具的风潮，大概就由我开始了哈。好，那我记得有一次呢，就是要讲关于这个座椅怎样调整，国外一个新闻啊，调整没有调整好，然后让小孩压到窒息等等的。好，那我就搬了一个电动座椅，电动调整座椅，去现场。那我在我的工厂先测试嘛。那一般就是你先不管其他控制的你在底下呢，只要正负电2个大电给它，我都用锂电池嘛，给它之后呢，就可以去椅背怎么可以调，测 OK。然后到现场去之后呢 ，set up 好，要录影前我还再试了一次。结果讲，我说哎呀，这个就是这个调整的时候呢，因为要这个速度慢，所以一个减速齿的概念，所以扭力很大，所以有时候不小心就是一压到，哇，我要示范这个动作。然后呢，我要按的时候，不会动，我怎么会这样子哦？结果整个录影暂停。那我这边搞半天就是不会动，就很糗了。后来就变成用口述，因为我没有办法现场动。那刚主持人就觉得有点可惜没有弄好。那当时我也觉得奇怪，怎么会这样？因为呢，我带去的是192的椅子，其实就是跟190一样啦。就是说，其实相较于146到190的时候呢，它很多的这一些车内外的配备，都是要做所谓的设定 coding， 要开启功能，就你不是给电它就会动 ，OK。那么像这个190的座椅，它座椅底下它就有单独一个模组，像以前早期的大概就是有开关，开关总成，它不是还有一个模组，里面是有电路的，所以是要经过这个 bus 讯号啊，它当做整个车子的一个所谓中控的一个连串的一个概念。所以呢，当你这个椅子搬起来没有在车上，你光给电的时候，它没有接收到那个它该有的整车这个连贯的所谓的 bus 讯号的时候呢，它就会错乱。所以呢，当你摆个这个长时间的时候，你给电，刚开始它让你调，然后呢，它没有接收到 bus 讯号之后，它就锁住了，锁住就不会动了。所以我当时就是遇到这样的情形，我测试 OK， 然后没有收到 bus 讯号嘛，然后那我又拔掉，然后开始讲，开始录影了，啪，那个时候已经锁住，所以不会动。所以那一次是我自己不知道。所以为什么讲这个呢？
就是这一台车买来之后呢，就是它是标准座椅嘛，对不对？那么反正我自己有哈，自己有之前拆下来的这一个是双门的哦，运动版的座椅，就是我讲它这个腰靠是可以调夹合的程度。OK， 然后呢，这个背部啊有一个打气的嘛，它会鼓起来哈，这顶你的背部，这个有这个功能的。然后呢，我就把它装上来。装上来之后呢，你说OK 啊，你装上车嘛，不是搬到车外用，再装上车，那扣上那个底下插头之后呢，那个模组 suppose 就接收到 bus 的讯号，对不对？好，没问题，调整椅背啊、上下啊，这个时段调整都 OK。但是呢，我刚才讲了，运动版座椅多了这2个功能嘛，那2个功能呢，我装上车之后是不会动的，你怎么扭开关就是不会动，那奇怪。OK， 那我回忆到当时，有这个 bus 讯号什么什么的、啊，我想是不是去开功能？所以我就开到这个威旺去哈，给小潘试试看去做设定的功能。结果呢，设不过，因为你跟原来的这个车子的功能就不支持这个东西。但这个地方很吊诡啊，因为其实我们知道，透过工程版电脑，你要增加配备的时候呢，用什么 VO 啊或什么的概念哈，其实很多东西是可以开功能，但是就是这个座椅，那当时小潘告诉我说，的确哈，当时他们在160的时候是可以透过增加这个 vehicle order 哈，就车身的这个功能是可以开，但是190就是做不过，所以蛮啰嗦的哈，那另外一个例子就是说，这台车刚来的时候。就是我讲变速箱什么的，那另外我同时也发现，因为现在都打方向灯的时候，你会发现呢，它的方向灯的这一个杆子哈，拨起来这个间隙很大，就里面松松，感觉你打东左右都会打到底，但是中间就是松松的，你觉得松松的。那么反正我也有嘛，之前那台323啊，我还曾经想改那个定速，对不对？所以我有那个模组哈。那这个190的车呢，它这个方向灯啊，和这个所谓雨刷、啊，这个拨杆是跟它整个中间的这个线圈模组是做在一起的。OK， 那这还包括了这个方向盘的转角感应是光学式的，好，都做在是一个总成。好，那么我就把方向盘拆了。好，拆了之后呢，装上我这个新的就是好的 ，OK， 整个总成。装上去之后呢，一发动，当，马上就亮灯了。亮什么灯呢？是亮跟方向盘有关的方向盘灯。好，这个就跟我这台车为什么定名叫 AL 是有关系的。好，那既然方向盘拆下来了哈，那它这个本来上面那漆我们知道那环保漆，那饰盖上都脱皮嘛，我把它拆下来磨干净，然后呢喷上这个重新喷漆，所以现在看起来很漂亮。就除了黑色以外，底下还泛着一点点的这个深的咖啡色，金黄的，我觉得很好看。好，所以这个是方向盘的部分哦。那另外就是我刚才讲到天棚嘛，那其实照我的个性啊，我就觉得天棚这个东西我不是很在意的东西哦，我比较在意这个车子的性能啊、动态啊、这开起来的质感等等的。那因为拆这个内装哦，我总觉得很多在原厂最好。你拆过一次哦，即使我认为我装的工啊，我是很仔细装的，但是还是拆过总是不好哈。我的想法是这样，所以我通常包括我太太那台92M3哦，那上面整个是卡蹦的嘛，那个皮那一早就掉了，大家常嘲笑我哈，那我就不想弄。
哦，我甚至呢还透过这个中间的这个室内灯哦打开来，然后从里面去喷一些那个喷胶，尽量把它就不要让它整个垂下来，那会影响功能嘛，就是不好看。但是我就这样就对，我不是很在意这个事情。好，但是大家知道，其实月初呢，我把我之前那台323哈，就是直播就售出，那车都秒杀的了哈。那么当时我在直播的时候，我就有提到说，那这部车如何嘛，对不对？大家要看的影片，我讲那个323，那一台是 M 的，原厂就是 M 版，所以天棚是黑的。那我直播里就讲说，如果这个车子这个就是有粉丝买去的话，哈，我在交车之前我会把天棚做好，我当时做了这样承诺嘛。结果也一如预期，那个车马上就第2天就卖掉了，哈，马上就秒杀。好，所以呢，我就想，好，那答应了粉丝朋友，好，所以呢，我就跟买方讲，好，你等我1个礼拜，好，因为我要照我的承诺把天棚做好。好，那我就跃欲试啊，怎么样跃跃欲试呢？我想，因为我拆装，我一定自己拆装，但是呢，要自己去贴这个布，坦白讲，我还真的是没有经验。但我想开玩笑，那庞老师就喜欢自己动手嘛，什么亲手弄，那粉丝们也觉得这样很开心，对不对？所以呢，我就自己做了一个把天窗拆装，然后呢，自己来刮除这里头的环保海绵，尝试来自己粘那一个布。好，弄这个的其中一个美感就是呢，就像切生鱼片一样哦，切一刀一片，一刀一片，不能来回切嘛，对不对？这个是一样哈，你看，一刀 OK 就好了。然后呢，这些小蜜蜂啊、小虎头蜂啊，招扎起来 ，OK。好，刚才看那个好像虎头蜂一颗一颗，对不对？其实它就是那个布底下又有一层这个海绵，那个海绵就是 wiki 啦，所以才会整个掉下来。那后来呢，我弄之后我发现哈，因为其实我布都买好了，只是我有点担心，如果这个车是我自己开的，我想我就拼了，我就自己粘了，我相信我也可以粘得不错啦。只是说那关键是说你这个底处理的干净的程度，会影响到你贴好之后它能维持多久。OK， 如果你就是弄得不够干净，搞不好没几个月它又开始碰起来哈，那车就交给这个粉丝不好意思，所以呢我后来就放弃哈，我还是就是把这个我自己拆哦，天棚自己拆，包括你 A 柱、B 柱，然后 B 柱下方这个地方都要拆，那因为要拆你那个喉顶哈都要拆啊，然后这个什么把手啊，哦这样板的里面很多东西。好，那要拆，然后最重要的是你这个天窗的饰板，这个饰板要拆的话，你天窗的玻璃也必须拆起来。那中间很多程序啦，哈，很多程序。好，那全部拆好之后呢，我就再去把这个天棚，好，包括这个天窗这个内饰板哈，再去给专门的这个汽车装潢店，让他们去贴。贴好之后呢，再回来我自己再把这个整个内装回复，好，做这样的一个动作。那这个地方我有点心得跟各位报告了哈，就是说，因为我为什么讲说很多人原厂最好，所以常我自己的车我不太去动这个天窗的这个天棚的部分，就是呢，第一个这个摸起来就会比原厂的厚，好，这个棉会比原厂的厚，好，那还好这个190的车是 ABC 柱还蛮漂亮的，那有一些像146的车啊，这个 ABC 柱也包哦，那个摸起来就很恶心，肥肥的嘛，也不好看。那第二个最重要的就是说，这个内衬，它左右侧呢，它其实是跟这一个天窗的边边哦，这个饰条是碰在一起的。那你重新贴过之后呢，就变厚，变厚之后呢，这个内衬会变紧紧的，你看，就推起来不是很顺。那甚至于呢，有时候会造成你在天窗在做那个 One Touch 开关的时候会卡住哈，所以这是要注意啦，这都要注意啦。好，那么就是因为做那个323嘛，反正我要做，我想那我就这台325我也就一起做吧。所以我当时除了说拆我那台323，那是已经卖给粉丝的哈。那么我同时呢，也就把我这台325也做了同样的动作，所以我一次做了2台份啊，这是天窗，还有这个天棚啊，我自己拆了2台，然后呢，让那个汽车装潢店他们去粘好。
像这台是灰的嘛，那台323是黑的。然后呢，2台回来之后呢，我把2台的这个天窗再回复。就天棚呢，现在看起来，就像我讲的啦，其实要是我自己开的车，我真的我不去弄它哈，我觉得原厂的那一种感觉还是最好。OK， 但是至少看起来是服贴的，服贴的，看起来很舒服。好，再来就是这台车，当时在要买的时候，我在看内装的时候，我就发现说，它这个中控锁的右前门，这个 lock unlock 这个锁门这个部分显然是坏的。你除非从内部去这样子，要不然它永远是跳不起来的。OK， 让它拉2次，你看。好，那这个部分其实当时我就知道那我也不担心了，因为其实190它这个就是一个6角锁的总成嘛，那 Catch 的总成，那个总成呢，因为我们知道190跟160这个车子呢，在中国大陆是有国产的，所以这个零件很多。那当然我去问如果说你要买原厂件那个6角锁，因为它功能很多嘛，包括机械的，包括这个马达这什么都在里面它是拉线的嘛。那原厂的话，一颗大概要7、8千块，7、8千块，甚至可能更贵但都不到万了7、8千块。但是呢，有台制跟陆制的，那就便宜很多嘛，便宜很多。那我也坦白讲，后来我就是买陆制的，一颗才2000多块那你说，哎呀，人用那么烂的，其实这个，反正我就诚实告诉你你买个原厂的就算再给你用个15年，你说实在这个车你会再持有15年吗？我觉得也不一定。那么2方面，我认为因为这个车本来就在对岸有做，所以我觉得他们这个东西，它录制品的品质跟这一个价格到一个合理的位置也是很合理的。我就买了一个录制的中控锁，把它装起来，东西便宜，但坦白讲还真不好换。好，玻璃抽掉之后呢，这个升降机往前拉。好，就拿出来了，不容易所以呢，就是玻璃要拆掉，然后升降机往前拉才拿得出来。OK， 这个是坏的，我们再把新的装回去。那么最后一个当然就是最精彩的了，我想不少粉丝朋友们已经看到我的直播了，那一定搞得满头大汗的。很多人说，哎，工具太烂了。我承认我工具不是很好，但是我无所谓，最后能达到目的，能做到很细致就好了哈。就是这一台音响，
好，那我之前也提过很多次，其实我现在在买E90的时候，我反而比较不喜欢买那个 CCC 或 CIC， 就是 iDrive， 就是双屋檐式的。因为双屋檐式的，你要去改安卓机，你就是把原来那个屏幕拔掉换一个嘛，跟我之前买那330是一样的。那当然功能是一样的哈，只是说我觉得造型上就不像这样那么 fashion 嘛，对不对？现在都流行这样子的，你反而去买这种它本来没有 iDrive 的。那去比较费工去切这个缺口，然后呢装这种立式的，这样子我觉得好看，而且也比较有新潮的感觉。好，这自备架拆掉，然后底下整个手套箱，把整个手套箱要拆掉。拆掉之后呢，就可以开始做布线的动作。好，这一共要先穿几个线呢？哈，一样样看哈。那主线没问题嘛，对不对？主线没问题，主插头。然后这个是 USB， USB 的线，穿到手套箱。我们一般把这个 USB 放在手套箱的位置。然后呢，这个就是倒车影像，倒车影像呢，先插这个倒车视频输入，插上之后呢，用胶带稍微捆一下。好，然后这里有一个倒车供电，有没有？这个呢，给它接上。好，这个红色的线头呢，它就是跟着你这一个倒车摄影机的整个线组，会通到另外一端的红色线。那个地方呢，你要接上这个就是启动摄影机的那一个头哈。那因为这个地方你只要打上2档，那音响接收到这一个 bus 讯号。它会输出一个12伏特电 ，OK， 然后由这里呢导通到后方的摄影机启动，这样子呢，后面摄影机接收到12伏电之后，才会开始呢启动这个影像 ，OK， 这个很重要，这里不要忘了接 ，OK， 好，这个倒车影像的部分哈，好，还有什么呢？还有就是这个是穿到滑鼠。这滑鼠的话，其实就是从下方了哈，下方待会是这个从这个中传的部分走哈。好，大概就这几条线。那最后就是天线。那天线我的习惯呢，190我把它躲在这个后面，就把盖子打开来。天线哈 ，GPS 天线好，就让它藏在那里。如果你要接5G 的话呢，再把5G 的天线 ，OK， 把它布过去。但是我是不接啦，其实我觉得不是很需要一直在上网啊。OK， 好，这样子我们就可以接线了哈。好，一个萝卜一个坑，就插上去就是了哈。好，来这个主插头，主插头。不对哦，不能从这边插。
要从上面绕出来，因为我们主机是在这里哈，从上面好，从上面穿出来。好，然后外接滑鼠。好，再来是 GPS 天线。OK， 好，这样就好了哈。好，放上去很顺，然后那个背后的支架啊，给它锁好就可以了。好，就是背后就是锁这一颗螺丝哈。好，这个支架是这样装哈，螺丝给它锁起来。好，然后翻过来插进去。我可以看到里头哈，是不是刚好？这个锁那一个洞 ，OK。搞定。OK， 来，我们来试机吧。不错哦，首页。好，来，我们看滑鼠会不会动？会，我们看到屏幕在跳了没有？哦，滑鼠是会动的哦。因为 CIC 的话，我们知道至少啦，你的音响、收音机是在这个 iDrive 里面控制嘛。变成说，如果你要在安卓机、Apple CarPlay 跟你原车的收音机去做切换的话，还需要去做这个2个系统切换，我倒觉得不是很方便。好，那如果说你装这一种像这种原来没有 iDrive 的话，那就很单纯。你要听收音机的话，它还是原来的收音机音响。OK， 那你要听这个安卓机的话呢，就这个地方选择 AUX in 就 OK 了。我觉得操作上反而是很单纯的，而且样子很好看。那另外一个重点是，我是跟各位报告，就是说我装那么多台就是190的车，不管是 iDrive 或没有 iDrive， 只要是190的车。不用什么 Harman Kardon， 什么都不用，你就是原车，你升级了这个安卓机之后，它的音效真的非常的好，真的非常的好，你相信我音效真的非常的好。好，那当然我们知道这个安卓机它是有倒车显影嘛，对不对？然后那个还有轨迹线，对不对？那当然参考就好了
所以这台车当时在弄天棚的时候，我就想好了哈，想好说，之前天棚来的时候，这个 APC 柱什么内装已经拆开来了嘛，就是顺便呢也做这一个，做这一个安卓机的安装。那安卓机呢，它除了说这个本身要切这个洞，大家直播上有看到，那费工，慢慢去揪碎哈，然后呢你要拉线。好，这边线大致好了哈，我们就是这一条，去后面摄影机这个线先布好，然后往后拉。OK， 然后呢，这个是行车记录器，那个找一个 ACC 电然后正负把它接好。OK， 好，这样的预留线都好了，对不对？这个 USB， 然后5G， SIM 卡，好，然后那个滑鼠已经好了，包括拉到中间的中传，然后呢，另外一个重点就是要拉摄影机的线，拉到后行李箱嘛。那个行李箱你还要接一个触发线，然后其中一个牌照灯要以它的含摄影机的那一个牌照灯来替代。OK， 那还有原来的这一个所谓的行车记录器 ，OK， 那个电源呢我都重新再布过。那大家知道我装这个当然都是很有我的坚持那一定是要用焊那个所谓的点烟器的头，然后在这个保险丝盒那个地方弄好，然后仔细的把线布好。所以同时做这2个动作，所以呢，我当时就是天窗这个天棚弄好的时候呢，音响也全部做完了，所以呢，现在就很完整的功能，包括安卓机，然后倒车显影，然后行车记录器，我买台新的全部都弄好了。好，那这一台 AL325i 我想前2天也 PO 了一个脸书，那当然我下标就是说。要赚庞德的钱很难，那当然有时候就是跟粉丝互动开玩笑啦。那我想我从来没有说自己是很专业很厉害，反正我就是一个 DIY 玩家那么喷漆我当然跟专业的差很远了我大概知道程序怎么做，但是呢最重要的是我那个经验没有很多。比如说现在专业的烤漆店家他以这个为生的，对不对？那他是跟人家收钱，单独收这个烤漆钱的。对不对？所以他的设备然后他经验整天在弄嘛，所以他们一定经验很丰富。那我的话，我大概知道怎么弄漆，怎么取得，怎么调配，我大概知道。但是我经验很多要经验，但是我就玩玩看嘛，对不对？所以这一台车呢，其实基本上大家看外观蛮完整的，没什么问题。就是说呢，它的保杆的左右侧，还有侧裙右边的后面下方，就之前有磨到，然后你可以看得到，就是有时候就是一些。这个一些车主就是拿那个铁乐士黑纯黑的，像这个是原厂的银粉黑嘛，就铁乐士这样随便喷几道就很丑嘛，那当然我是不能忍受的那么前保杆呢，我就拆下来，然后整个重新磨过，然后有些地方该补土就补土，该加热把它熬一下但是我自己弄，我承认我 DIY 弄，我自己第一次这样子去弄这个保杆然后呢，打磨2度底漆弄好之后呢，就拿去我朋友那边。我朋友他是做烤漆专业的啦，所以大家看到背景是在真的烤漆厂那个烤漆炉里面我是自己不专业的这样喷，所以这个前保杆是我自己喷的啦，是我自己喷的。那当然这不能跟专业的比，但我觉得也比没有弄这些好很多，所以我自己觉得很得意的地方。好，那我也在思考说，我外观要做怎么样的布局因为我车降低了嘛，对不对？其实车只要降低即使你没有做什么太夸张的大包围，也是蛮好看的。那我目前我的设定就是说，我前面加了左右2个这个台制的所谓的左右的这个小定风翼了OK， 我觉得还蛮好看的然后呢，车降低了嘛，对不对？那这2个侧裙的话，我计划中也许下一步有在弄的话，就是左右的侧裙去买所谓台制的 M 的造型的左右侧裙。那当然一定我会自己再烤一次漆，大概啦没有确定大概最后就会这样做。OK，
好，那么这一台 AL325i 哈，在内装跟外观的一个翻新布局上呢，就跟各位报告到这边。好，那我想下一集呢，下一集应该是这一台车的翻新中古车最终章，那我就要解答为什么把它定义叫做 AL325i，敬请期待第4集吧，下回见喽，拜拜。